而为了发展台中的流行时尚产业，台中市政府是针对了在地鞋带包箱、鲜品服饰、美容美妆与饰品加工业等四大产业，辅导50家具有潜力加工业者转型文创品牌。3年计划期间，业者是共创造了5000万元以上的营收，增加投资额也超过2000万元。日前举办了成果发表会，展现时尚产业的充沛能量。模特穿着特殊材质的流行服饰走秀，展现时尚产业充沛能量。为了发展台中的流行时尚产业，当时政府从104年开始推动为期3年的从传统到流行时尚产业育成计划，辅导50家传统加工业者转型，建立自有品牌以及设立品牌通路。我们把中部地区50家这个跟时尚流行有关的业者，包括了服装，那么手提包、鞋子，还有这个我们很多美容美妆的这些业者，那么精选出其中8家，我们还送他们到越南胡志明去推广他们的产品。这其中呢，还有一些厂商过去是在做代工制造的，这一次推出了自家的品牌来服务更多的民众。市府针对台中在地鞋带包箱、织品服饰、美容美妆与饰品加工业等4大产业。进行包含人才培育、商品研发等辅导，而在发表会上也大秀成果，其中具有静电的防蚊衣以及可以获得身体数据的塑身衣最吸睛。当我们男生女生穿上这个我们的衣服内衣在身上的时候，手机就可以看到我们的这个心跳、脉搏，那么知道我们今天消耗多少卡路里，知道我们心血管老化的程度，再来呢，可以知道基础体温。那么这个部分呢，对于健康大数据的一个管理就很有一个效率的一个管理。我们有小朋友的这个家长来讲的话，他们反应都非常好，就是防蚊的效果很好，也不会像过去就是那个防蚊衣要一直喷，就是他只要穿这一件，就是都很轻松了。在过去我们的商品标装，它的比较不是那么的适当。那顾问会适时的提醒我们，给我们建议，那在我们的包装上面去做修饰。经发局表示，台中充满创意与活力，除了时尚推展，也会尝试发展康健体验产业等其他领域的连结，透过文创品牌培育计划，让台中在地传统加工业成功转型，推广国际，促进经济活水。记者杨宗桓台中采访报道。